这是风的声音。有风到达的地方，散落着生活的诗意，人心间都泛起涟漪。寻一处清幽，取些许美好，想一段独处的恬静与安然。听着骤然而至的下雨，读一本喜欢或者不喜欢的书，泡一杯热茶，享受微风中的小憩，听着风拂过的那声清脆，我想这就是我期待的生活。夏风张扬，六月别样，阳光绚烂，和韵悠长，生活原本沉闷，但跑起来就有风，你捉不住也看不清，但摇曳的稻浪和云层里散落的光会告诉你，这里有